大家好，今天天气不错，很适合出门逛逛。我现在在海南万宁兴隆的一个小区里，这个小区的环境很好，绿化率达到60%，是我看过的这么多项目中绿化做的数一数二的。大家可以跟着我的镜头一起来感受一下。除了小区环境好，这边自然景观也很丰富，旁边就是一个5800亩的国家4A 级兴隆热带花园，前面是一个1600平的自然湖泊，周边围绕着万亩热带雨林，距离石梅湾海边也就2公里。还有海南很出名的天然温泉，是海南少有的近海靠山临湖带雨林有温泉的度假养生天堂。而且这个项目经过多年开发，社区已经发展成熟，像商业街、业主会所、养生会所等配套都已经投入使用。要是在社区活动，还可以有电瓶车接送，能满足你日常的衣食住行。这一些配套服务，你入住即可享受到。那现在来看一下小区的房子怎么样？我们先来阳台欣赏一下家门口的风景，对面就是青山，蓝天上飘着几朵悠悠白云，美得像个童话世界。咱们家周边都被绿油油的植被环绕，楼下是小区2500平的超大双泳池，光是看着都感觉幸福感满满。阳台进来是客厅，是一个朝南向的树厅，平时光线很好，照得屋内暖洋洋的。往这边走是餐厅，放了4人桌，精致又温馨。这边是一个中厨，空间不大不小，下厨够用，还留个冰箱位。这个房子是70年产权，带精装修，目前是现房在售，除去家具家电，现在看到的就是交付时的样子喽。而且它是5、6层的洋房，居住密度低，住起来会更舒服。那这个户型是98平2房2卫的配置，如果是老两口过来度假养老住，就挺合适的。这个小区交通还是挺便利的，距离万宁的神州高铁站只有4公里，搭上高铁就可以轻松玩转全岛。小区的2个出口还与环岛高速相接，自驾游也很方便。这周边的度假设施也非常丰富，有高尔夫球场、国际游艇码头、冲浪、潜水、海钓基地等等高端旅游配套供你游玩。如果你喜欢这个洋房的话，可以私信我资料2个字获取洋房资料包。我们下期再见。